现在人在台北西门町，就是我回台湾录的第一个 vlog。好精彩。然后超吵的，但是没有办法。然后 Doris 在这，还有。大家没有看过他，他是我在那个我大一的时候，我在 Tennessee 读书的时候的学姐。我没有想到我会，他读 Doctor 哎，敢相信吗？他读博士哎，自己讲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他们两个要不要穿耳洞？本来是他要跟我一起穿，但是因为经历了一些风波，所以他被禁足在家里。就是你要不要讲一下发生什么事？你不能跟我穿耳洞。偷溜出来的、哦、好的，反正就是这怎么讲，我偷跑去夜店，然后又续摊去钱柜，然后在去的路上我把手机丢在 taxi 上面，然后呢，然后我妈就发现这一切了，所以我就很尴尬。他还骗他妈妈，他骗他妈妈说什么，他说我四点就离开夜店，那钱柜四点就离开钱柜，但我其实四点才离开，四点才到，四点才到，所以我玩到天亮。所以对他妈妈发现他， okay, 然后他妈妈就把他禁足。我今天可以打耳洞了，所以他现在不能打耳洞，然后我们就剩我能打。他还要赚钱还他妈妈。还好我今天他妈想要去打工，你知道吗？一开始就要打这个，嗯，就打上去，然后待三个月对吧？对，然后都要三个月吗？基本三到四个月，我都才会定期。嗯，不能换是吗？那我觉得 OK。我擦破，慢慢揉久一点。好，手擦吗？手擦的，揉久一点就不会痛。先自己开始揉。天哪，好紧张哦。我需要，我洗完澡如果碰到水需要吹干就好了，吹干就好，我再不用消毒。如果你真的要消毒的话，因为它是一个伤口，你可以用生理食盐水冲洗，冲洗干净之后擦一点精油去就好了。那可以不要吗？就可以吗？也可以啊，你如果不想要擦药，其实只要保健康就好了。我喝大甲芋头鲜奶。不要打别人。边炒粉哦。边装的。哦，一杯大甲芋头鲜奶。一杯大杯。一中杯。冰量呢？你不喝吗？我喝。算了，我少冰好了。你少一个。好喝啊！我喝大甲芋头。我都在抠我的剑，你很喜欢。你们喜欢。跟求情求来的钱，哇，这样子拿零钱了吗？真的好热哦，我来吹冷气。你真的很奇怪哎。我会放这个。我要融掉，谢谢。这个舞会主要是在夜店的场合举办，那我自己没有去过夜店啊。你在台湾也没有去过夜店？没有，我没有，他没有，我也没有。可是你不一定有 dress code， 可是对我得有，我得有 dress code。 你女朋友有多乖，她一定自己都在那边都跑了。我才是真正乖的人吧。嘿，好不好？我要跟她说拜拜。为什么？拜拜，你要走了。她什么时候见你？
见不到我。Thanksgiving 吗？搞不好见 Thanksgiving 才见我。好可怜哦。哎，我在你旁边真的好胖。录一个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去那个吉他？才会背后领。拜拜，先在后面自己闻。拜拜。你好烦啊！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好哎，你先跟大家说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十一月见。你十一月没有来找我，就死定了。我要拿一个这个吗？对啊，没关系。你要拍照吗？对。可爱。我们刚逛完一件，然后我帮 Justin 买了一件衣服，还有眼镜，我自己的可以戴的眼镜。对，现在就是随便逛。我们在东区，我们刚从西门町跑来东区了。招待所在。刚刚有一个男生就是跟我们两个搭讪，然后就说，就是他说什么啊？我在那边有一个招待室，跟我们上去同一组，对，完全。然后洛玉就说我是博士，不是，等一下，我要讲博士去同一组，我要解释是因为他们说，你们两个在读书嘛，然后我就要赶快把你嫁出来，因为他在读博士，所以我就说他在读博士，就是讲他会不会知难而退这样子。我觉得他有吃惊，对对对，因为我们俩看起来像那个酒店妹。我们现在要去吃这个了。哦，你刚刚没有回答我问题，我们要吃这个蛋黄哥主题咖啡厅。其实我不知道好不好吃哎、欸。好了，先进去再说。走吧。跟他照张。认真了。哈哈哈哈哈。走。Hello。天哪，两位。好。这是那个咸蛋苦瓜意大利面，然后你吃什么？我有，烤鸡什么的，好，烤鸡什么的。他那边有一个蛋黄哥，这里有一个蛋黄哥。我真的很爱吃苦瓜，你真是一个很特别人。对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不喜欢吃苦瓜，我没有不喜欢，但我没有爱吃。你要吃上我吗？三个小孩，一个大人，要吃他们的。我觉得蛮好吃的。这份酱，我觉得他们吃这份就是酱。你说这个吗？对啊，我吃这个。你加饭啊？你面包很多吗？给我汤吃。好吃。好吃。好。来，你拿错了。你要去干嘛？我要去拔智齿。对，我们本来是要就是不会今天见，但是就是可能就是他如果明天再跟我见的时候，就肿一块在这，那不好看。对，所以我就要回家了。我等一下应该会去看《玩具总动员4》，但就今天的 vlog 就到此结束，拜拜。如果你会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按个喜欢，然后 subscribe 我的频道，拜拜。